是陪外面的，这是妈妈留的吗？这是什么事啦？
阿嬷过了安怎呢？啊！阿嬷有交代，紧紧紧！菩萨甲伊讲哦，阿嬷讲伊会等阿公，拜托我来甲菩萨讲，菩萨你帮阿嬷找阿公好无？阿嬷人足好哦，拜托菩萨啦！辉煌啊！哎，诶，辉煌，喂，哦，辉煌啊！我阿嬷啦，阿妹，会足想你的啦。阿嬷，多谢你哦，菩萨帮我找阿公啊。伊这故事我甲你讲的，辉煌啊，足巧的。阿嬷无啥物，真想解补互你。这个互相福，互你保庇你，身体健康，平安大汉。阿嬷，了老爷来看路哦，你要好好照顾家己哦。阿嬷，再会咯。阿嬷，我咧做梦吗？好幸福的。啊？我真正有哦。咦？阿嬷。林辉煌先生伫2014年6月初7暗时离世，享受69岁。过生时淡薄一生，无结婚嘛无囝儿。庙方感念伊一生奉献予公庙，为募款伤壮贵。好好送伊最后一条。这是啥物声？你得家己发出声音。这是啥物灯？应该是共命的啦，拜托，拜托啦！出世，民国35年10月7号。
我梦着你爸爸一世人啊，妈妈嘛找你一世人啊，最后竟然有赶请找着你，我一世人，该遮艰苦啦。